随着大量的 SUV 涌入汽车市场，我们对 SUV 的要求也越来越高，不仅要求它的外形精美，还要求它的价格便宜、空间大，还有省油。那小编就给大家介绍一款合资的 SUV 日产奇骏，它的销量一直不错，并且还满足了我们的要求。日产奇骏在外观方面继续沿用了他们日产家族的 V-Motion 前脸设计，大灯变成了前后呼应的独特 LED 组合灯光。在尺寸上，它的长宽高分别为4643、1820、1722毫米，轴距为2706毫米，属于中型 SUV。由于它的布局极其合理，使它的空间看起来更加宽敞。在内饰上，采用了拼色设计，看起来特别有活力。炮筒式的仪表盘，防眩目内后视镜，车外温度显示等高科技配置，让它的科技感十足。在油耗上，它的油耗很低，90公里的巡航只用了6.2的油耗。在动力上，其搭载的是日产2.0升发动机，最大功率为110千瓦，峰值扭矩达到了200牛米。在价格上，日产奇骏的性价比还是非常高的，其售价在17.98万，这样的配置值这个价格。不仅配置不错，它的保养周期也比较长，而且保养费不高。与 RAV4 荣放、CRV、欧蓝德等相比，它的价格低、空间大、油耗低，所以奇骏比他们受欢迎，全国各个在售的地方都还有优惠。车友们觉得这款车如何呢？